如果你那里还能找到这种植物，那就要珍惜了。它就是鹅竹，经常被人叫成鹅树，是姜科姜黄属多年生草本植物。如果单独看叶子，很容易被人们误认为是美人蕉，但是可以通过花朵就很容易把它们区分开来了。鹅竹的花就像宝塔一样，有着层层叠叠的渐变颜色，而且每一层的颜色都不一样。它地下的小块根其实叫玉茎，鹅竹是它这个根茎。村里人把鹅竹采挖回来，清洗干净后切片晒干。你那里还有鹅竹吗？